朱超、残存者之间的羁绊，谁才是万恶之源？龙朱超最新的一个篇章为残存者，那么谁才是残存者呢？名义上指的是格兰诺拉，只因他的星球被占据，族人被屠杀殆尽。若是根据这个来定义残存者，那么悟空与贝吉塔以及西塔星的纳美克星人这三类人全部都是族人被屠杀，家园被毁。看来残存者并非格兰诺拉一人，主角团也是残存者的后裔。出现这么多的残存者，谁才是万恶之源呢？若是要追究罪恶的根源，不得不提及龙珠过去的历史。早期的宇宙一片混沌，赛亚人出现之后开始四处征战，肆意侵略别人的家园，许多种族因此被灭族。作恶多端的赛亚人直到遇见了弗利萨一族，由于其强大的实力，号称战斗民族的赛亚人全部变为走狗，开启了奴役生活，从此成为了弗利萨的工具。弗利萨与赛亚人有大的不同，并不是单纯为了战斗而已。赛亚人的战斗纯粹是兴趣，而弗利萨却想做宇宙的统治者，利用赛亚人攻占其他的星球，将原住居民屠杀之后，经过改造高价出售，典型的是宇宙房地产大亨。弗利萨与赛亚人结合之后，第七宇宙大部分的星球都被征服，巅峰时期宇宙的 75% 都是他们的领地。由于他们的侵略计划，许多星球的生命体走向了终点，甚至不少星球直接变成了宇宙的尘埃。其中屠杀西塔星原住居民的正是赛亚人，此时赛亚人已经是弗利萨的走狗。幸存的格兰诺拉将弗利萨视为头号敌人，得知赛亚人被灭族之后，就没有再顾忌赛亚人了。实力提升之后的格兰诺拉开始了复仇计划，在西塔军团的利用下，格兰诺拉、赛亚人、弗利萨之间的渊源再次开启。那么谁才是万恶之源呢？弗利萨还是说战斗民族赛亚人呢？似乎都说不清楚。相比于赛亚人，弗利萨似乎作恶更多，他比赛亚人更加残忍。大部分的罪恶之事都是由弗利萨牵头引起的，若是没有弗利萨，宇宙就会太平了吗？显然不是。就拿赛亚人来说，没有被弗利萨一族奴役之前，同样在宇宙中胡作非为，肆意摧毁别人的家园。弗利萨仅仅是罪恶的代表，没有他，许多种族同样会做这样的事情，或许比弗利萨还要心狠手辣。归根到底，所有罪恶的根源是权力与利益。受到弗利萨的影响之后，贝吉塔相当长一段时间也想做宇宙的王者，现在的西塔军团同样想取代弗利萨的位置。若是没有了权力与利益，这些争斗将会减少大半，格兰诺拉也不会因此失去家园。若是想创造幸福的生活，需要刻苦努力，而不是通过暴力。你喜欢这个视频吗？谢谢您一直关注并支持咕咕动漫频道，
希望你能有一些放松和娱乐的时刻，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并且不要忘了留下一个喜欢，订阅我。再见。